康瑞台风已经增强为中台，预计什么时候将会登陆呢？来关心最新状况。扩大。如果说以我们目前的预测上面，资料上面的变化不大的话，我们预估呢，在今天稍晚的5点40分就会发布海上台风警报，而在明天的凌晨到上午左右，也可能会发布到陆上的台风警报。我们先来看到目前的台风现况。从卫星云图上可以看到，其实今天台湾附近的环境大致还是以东北风影响，在迎风面的大台北以及宜兰这一带云量稍多，有一些零星的降雨。而至于呢，在台风的部分呢，其实目前的距离我们的位置呢，大约770公里的海面上。这个台风呢，在今天下午2点近中心的最大风速增强来到40公尺每秒，而未来呢，会逐渐的往台湾的东南部的海域这边移动。我们从路径的浅示预测图上可以看到，这个是今天下午2点的位置，而随着它逐渐的接近，到了明天周3的下午2点，会来到菲律宾的东北方近海，而到了周4左右呢，其实从周4的白天开始接近到我们的陆地附近，而且呢，在到了周5的清晨呢，就会呢通过台湾的上空，并且来到台湾的海峡这一带，也因此呢，在周3的晚间，周4一整天到周5的清晨是这个台风距离我们最接近，而且影响最明显的时候。届时呢，台湾附近其实目前的风浪都已经沿海逐渐增大，而届时呢，台湾的附近海域的浪高呢都会明显的增大，沿海有强风，而台风附近的强风呢也可能会影响到兰屿绿岛以及东半部的这一带。而随着台湾附近的东北风以及台风的逐渐的接近，台湾附近各沿海的风跟浪都会明显的增大。我们看到，在整个浪高的预测示意图上面，其实今天台湾附近的各海面都已经有3到4米左右的浪高，并且未来呢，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还会再持续的增强。我们可以看到，在周3这一天呢，各海面的浪高至少都有来到4米以上，而甚至呢，在比较接近到台风附近的，在台湾的东南部的海域这一带，整体的浪高呢，还可以来到接近到8米，而甚至呢，到了周4、周5这段期间，整个近海的海域的浪高呢都是明显的偏强，尤其呢在东半部恒春还有兰屿绿岛这一带的浪高可以来到8到12米左右，海况是相当的恶劣。提醒大家，尤其呢在周3到周5这段期间还有长浪发生的几率，所以说非必要的话就避免前往海边活动。而至于呢，在陆上强风的情形，气象署还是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整体的风力的呢，从今天开始，在台湾附近的各沿海都已经空旷地区有来到10到11级，像是兰屿绿岛来到10到11级左右，而其他的沿海空旷地区，像是桃园到云林，还有澎湖以及马祖这一带跟恒春半岛，也有接近9到10级左右的这种强风。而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台湾附近的东北风也会明显的增强，所以在30到11月1号这段期间，都要特别留意，可能沿海会有来到9到12级的强风的情形。至于在台湾附近的天气状况呢，可以看到今天台湾大致上面还是以迎风面的大台北这一带的降雨为主，在台风的外围环流还是比较影响在台湾的东方外海这一带。不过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在迎风面的降雨会逐渐的加剧。我们目前的累积雨量上面来讲，其实今天在中南部和花东大致上面的雨量都不多。不过呢，我们可以看到从明天开始，随着台风的逐渐接近，在整个迎风面地区整体的雨量都是显著的增多，尤其呢是越晚的整体的这个降雨的雨势是越来越剧烈的。随着台风的接近，要注意在桃园以北、宜兰还有晚起开始的花东恒春这一带，雨势加剧，要注意有局部豪雨发生的情形。而至于在周4到周5的清晨，台风的影响是最为的明显。随着台风的中心呢，有机会再接近到花东恒春的这一带，并且通过登陆在陆地的上空，并且呢在周5的清晨呢逐渐的出海，所以这段期间所带来的风跟雨都相当的明显剧烈。在东半部地区要严防局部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也就是说可能会有局部的大豪雨或甚至超大豪雨出现。而至于呢，在北部地区、南部地区还有中部山区，也可能会有局部的豪雨发生。至于在周4的晚间到周5的清晨呢，我们在中部的这一带，随着台风的中心逐渐的通过到台湾的中央山脉的西侧，整体的风场会
会比较转成西南风，所以在中南部这一带的雨势也会加剧，不排除有局部的大雨或甚至来到短延时的豪雨的情形。而至于呢，在周五的白天开始，虽然整体来说呢，台湾附近的水汽比较明显的稍微减少，但是随着这个西南风的影响之下，在我们的中南部这一带还是有局部大雨发生的几率。这个整体的降雨的雨势还是要看届时台风减弱的速度而定，所以这段期间还是要留意局部的雨势。至于在北部以及东半部地区，整体的雨量都比较减少了。而至于我们在后期展期的天气，大致上面来讲是一个东北季风以及有一些南方雨系影响的天气形态。所以说呢，一周里面比较最明显的降雨的情形呢，都是要留意在周三，尤其在晚间，一直到周四的一整天，还有周五的清晨的这段期间。因此，我们总结提醒大家，从周三白天开始，台风逐渐的接近，这段期间的风跟雨还没有来到后期的明显偏大，所以还提醒大家可以利用这段期间呢，做好防台的准备。那至于呢，从晚间开始一直到周五的清晨，就是这个台风距我们最接近、影响最明显的时候，风强雨大，所以要严防局部的豪雨以及强阵风。提醒大家注意住家的环境，注意先疏通沟渠，以及避免前往山区活动。在山区受到长时间的这种明显的降雨的情形影响之下，也有可能发生塌方或是落石的情形，也提醒大家届时避免前往山区活动。那在强风方面呢，也提醒大家注意居家的环境。中台抗瑞持续的增强，气象署预估礼拜4、礼拜5影响最剧烈，到时候各地将会有明显的降雨。